对，一穿之后东身换脚，前进八尺，后退一丈，接手的时候，中线人家能踢你，所以一定要上下兼顾，三盘齐落。这一下子发现了，力气没有人家大，这一打打不过，第一个直线抽身换脚，不出你这关爱在哪儿？你知道吗？这时候。对，不能丢手。什么叫不丢手？我是不是打回去了？对不对？你说我不让我打了吧？我要跑，我要撤，就是那一下就对手挨揍了。我这一削这么打过去了，力气大，我操，没打成。我人可以跑，但手不能丢。丢手什么后果？我要跑了，后脑勺、屁股把他们一脚就踹够呛。所以我这一打过来，就给架住了。这一换掌又发现不行了。这一转过来，你看没有？你如果这此时要追上来了，直接我这还回去了，你打我还真跑了就。如果说你不追，一穿之后，这就是在这儿等你呢。完了得接着上来，你接着上来穿了，步子要拉开，要跑就往大的跑。你看这一掰一扣，有没有多远？这有没有三米了？对，三米多了，对不对？单加小，他不敢大做。这叫抽身换脚，直接把硬的时候，抖音。